你好，我係 Isabella，我哋依家一齊嚟睇下2026年2月2日至2026年2月6日嘅香港股市市場分析同預測。近期港股喺短時間內急升超過1000點，但市場基礎仍然未算穩固，亦缺乏持續嘅正面催化劑支持。結果上週五恒生指數出現明顯回落，全日急跌580點，接近全日低位27387點收市。今次回吐被視為連日急升之後嘅正常獲利回吐行為，不過全個星期幾乎每日都錄得下跌，反映升勢已經明顯失去動力。同時，貴金屬價格大幅波動，美國人工智能相關股份出現下跌，例如微軟下挫10%，加上黃金急跌15%，進一步拖累環球股市氣氛，港股亦難以獨善其身。從技術角度嚟睇，恒指喺突破阻力之後，未能有效企穩，多次嘗試28000點關口都告失敗，獲利盤湧現並引發骨牌效應，最終以全日最低位收市，顯示呢一輪升浪可能已經告一段落。保力加通道上軌回落，加上處於超買狀態同累積升幅過大，都令回吐壓力增加。市場普遍預期短期內會繼續整固，甚至有機會跌穿27200點水平，更甚者可能重返27000點以下。雖然有部分分析認為，急升後嘅正常回吐屬於健康調整，如果2月上旬能夠先見低位，反而有利後市逐步構建更高水平，但現階段整體仍然以向下調整嘅可能性較大。外圍環境方面，中東政局持續不穩，削弱投資者信心。美元走強亦可能繼續抽走資金流向，商品價格急速回調進一步加劇市場波動。另外，有消息指特朗普政府正考慮提名前聯儲局理事沃澤出任主席。如果成事，呢位作風相對傳統、鴿派傾向較低嘅人選，可能令未來減息幅度不及市場預期咁寬鬆，對風險資產構成進一步壓力。1月效應結束之後，市場進入業績公佈前嘅整固階段，再加上期指結算後情緒回歸理性，短期過度樂觀嘅情緒已經被修正，轉為較為謹慎觀望。綜合嚟睇，港股短期升幅偏多，又缺乏新動力推動，後市好大機會先行整固或者進一步回調，甚至出現較深度嘅調整。雖然有部分觀點認為回吐屬正常現象，市場氣氛未至於全面轉差，但多項指標，包括外圍股市回吐、商品價格急挫以及技術超買回落等，都指向下行風險仍然存在。近期市場氣氛急轉直下，對下星期香港股市構成連帶負面影響。投資者現階段不宜過分樂觀，應保持警惕，小心指數可能出現較大幅度嘅向下波動，而等待更清晰嘅低位信號，或者有新催化劑出現之後，再作部署。